上街去买了点菜，你看，豆腐凉拌菜，今天简简单单吃点。盖饭盖饭。猪舌头，有没有小伙伴很喜欢吃猪舌头？好久没吃盖饭了，尝尝我炒的豆腐。外焦里嫩。这个猪舌头我还是第一次吃，很有嚼劲。鸭胗的那种口感。这是我炖的鸡，这个鸡胗，老母鸡，豆腐好不好吃啊？你还找鸡汤的？这是人才，相当来事。这鸡爪，它鸡脚骨头都好硬哦，不愧是走地鸡。好大的笋子，这笋子一点都不老，还脆哦。这笋子好吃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